近日，香港娛樂圈再度被一則爆炸性新聞震動，曾以百億媳婦身份風光嫁入私家的吳千語，被捕深陷巨額債務危機。據知情人士透露，施伯鴻家族旗下基金公司近期被曝出150億港元債務漏洞，而吳千語因婚前簽署的財產協議，意外背負了8000萬港元連帶債務。更令人震驚的是，這份協議中隱藏的奪命條款，要求他若離婚將淨身出戶，連個人珠寶首飾都需歸還私家。我要離婚。深夜，吳千語在社交平台發布又秒刪的動態，引發網友熱議。鏡頭前，他與施伯鴻曾以10年徒步計劃、急診室送藥等細節塑造的恩愛形象，與此刻被債務壓垮的狼狽形成鮮明對比。這場看似童話的豪門婚姻，究竟是精心設計的陷阱，還是命運無情的捉弄？1993年，吳千語出生於浙江杭州，父親是中澳化混血兒，母親是上海人。童年時期，他隨家人移居香港。關於父親的身份，始終存在兩種截然不同的說法。一種稱其父在澳大利亞經營餐廳，家境優渥。另一種則指其父在香港沙田菜市場賣叉燒。這種身份的模糊性，為他的成長蒙上了一層神秘面紗。我小時候住在公屋，每天放學都要幫爸爸看攤位。吳千語曾在採訪中透露，童年的他並沒有因為混血外貌而獲得優待，反而因家境普通而早早學會獨立。這種市井生活的歷練，讓他比同齡人更早懂得察言觀色，也培養了堅韌的性格。2010年，17歲的吳千語因拍攝 Tempo 紙巾廣告被黃百鳴發掘，簽約天馬電影公司。同年，他與古天樂、吳尊合作主演電影《開心魔法》，飾演女主角程美斯，並憑借該角色獲得第31屆香港電影金像獎最佳新演員提名。這個起點，對於非科班出身的新人而言，堪稱夢幻。他天生適合鏡頭。導演黃百鳴曾評價，那種明豔大氣又不失柔美的氣質，在女明星裏很少見。的確，170厘米的身高，深邃的五官，讓吳千語在時尚圈迅速嶄露頭角。他先後擔任雅詩蘭黛品牌大使、IT 旗下鞋履品牌客席設計師，更在2019年獲得 FEIA 年度盛典新銳藝人獎。2012年，19歲的吳千語與大他14歲的林峰相戀，這段關係徹底改變了他的人生軌跡。林峰不僅在 TVB 頒獎禮上當眾表白好愛千語 BB， 更被曝出為他一擲千金。20歲生日送20萬雙鑽手錶，21歲生日送3000萬豪宅，甚至被指每月為女友花費100萬。那段日子，我像被金絲雀養在籠子裏。吳千語後來回憶，林峰希望我放棄事業，安心當豪門女友，但這種物質上的極度滿足，換來的卻是輿論的口誅筆伐。頂級撈女、心機女等標籤如影隨形，連林峰父親都公開表示不滿。兒子從未試過花這麼多錢。2018年，這段高調戀情以分手告終。吳千語搬離林峰的8000萬豪宅，轉租月租2萬的公寓，被港媒嘲諷從天堂跌落地獄。但他沒有選擇沉淪，而是將重心轉向事業，拍文藝片、做自媒體、設計聯名款，甚至考取葡萄酒 WSET 3級證書。2018年，吳千語通過朋友介紹認識了施伯鴻，這位香港恒通資源集團第3代繼承人，爺爺施子清是身家100億的企業家。父親施榮儀掌管家族核心業務。與林峰不同，施伯鴻的追求方式顯得笨拙而真誠。他第一次約我吃飯，居然帶了份自己做的三明治。吳千語曾笑稱，後來才知道他是怕餐廳太吵，想找個安靜的地方聊天。這種不按套路出牌的追求，反而打動了經歷過物質轟炸的他。但施家對這段戀情的態度起初極為冷淡。2022年，兩人戀情曝光時，施伯鴻父親僅發來一張雜誌封面照片表示不滿。
吳千語用月餅外交化解危機，中秋節時，他親自為私家每個家庭送去定製月餅，新年又送上蘿蔔糕、年糕等傳統年貨。這種細緻入微的體貼，最終打動了私家長輩。2024年8月，吳千語與施伯雄在托斯卡納古董莊園舉行婚禮。這場沒有鑽面、拒絕禮金的婚禮，因一對南洋豬耳釘引發熱議。施伯雄在 Vlog 中透露，這是外婆的陪嫁，他特意交代別學人家貼 logo 顯擺，珍珠溫吞才是長久的東西。婚禮細節處處體現家族智慧，請柬中夾着手寫請假條，要求賓客空出4天時間。現場100多位賓客全是雙方親友，硬生生把婚禮辦成了同學會。這種去商業化、強調情感聯結的安排，與吳千語此前經歷的浮華戀情形成鮮明對比。婚後的吳千語並未退圈，反而以更自由的姿態活躍於公眾視野。他與施伯雄一起考潛水執照，學熱氣球駕駛，甚至在直播帶貨中創下5小時銷售額破億的紀錄。但這種看似完美的生活，在2025年9月被一紙債務通知打破。據港媒報道，施氏集團旗下基金公司因投資失誤，暴露出150億港元債務漏洞，而吳千語因簽署的婚前協議，被要求共同承擔8000萬港元債務。更致命的是，協議中隱藏的離婚淨身出戶條款，讓他陷入進退兩難的境地。他現在每天只睡3小時，一邊處理債務問題，一邊安撫私家情緒。知情人士透露，施伯雄雖然支持他，但家族內部壓力巨大，甚至有人暗示他應該懂事。吳千語簽署的婚前協議中，最受爭議的是第7條。若婚姻存續期間一方產生重大債務，另一方需承擔連帶責任。若離婚，女方需放棄所有共同財產分配權，包括但不限於現金、房產、珠寶等。法律專家指出，此類條款在豪門婚姻中並不罕見，但通常會有更詳細的責任劃分。吳千語的情況屬於被連帶了。香港大學法學院教授陳明志分析，除非能證明他在簽署時受到脅迫，否則很難推翻。施氏集團作為香港老牌企業，業務覆蓋建築、房地產、金融等多個領域，但近年來受全球經濟下行影響，集團旗下多隻基金出現虧損。2025年9月，一筆海外投資失敗，導致150億港元債務暴露，引發連鎖反應。施伯雄作為亞太區總經理，壓力可想而知。商業分析師李偉指出，他娶吳千語時，集團正處於擴張期，現在債務爆發，家族肯定會重新評估這段婚姻的價值。面對危機，吳千語展現出驚人的韌性，他暫停直播帶貨，轉移與法國時裝品牌簽訂代言合約，並宣布將個人收益的30%用於債務償還。同時，他在社交平台發布長文：婚姻不是避風港，而是共同成長的戰場。我會承擔應盡的責任，但不會放棄自我。這種態度贏得了部分網友的支持。他比以前更成熟了。粉絲千語粉評論：不再是那個靠男人花錢的小女孩，而是能獨當一面的女性。作為事件的核心人物，施伯雄的態度至關重要。據身邊人透露，他多次在家族會議上為吳千語辯護。她是我的妻子，不是債務的替罪羊。但這種個人情感與家族利益的衝突，讓他陷入兩難。施伯雄其實很痛苦。朋友黃先生透露，他愛吳千語，但也不能不顧家族。最近他頻繁往返於香港和新加坡，就是在協調債務重組和婚姻關係。在深夜發布的又秒刪的動態中，吳千語寫道：我以為嫁入豪門是終點，沒想到是新的起點。這句話道出了許多豪門媳婦的心聲。據心理學家分析，他此刻正經歷身份認同危機。過去他通過婚姻定義自我價值，
現在必須重新找到存在的意義。這場風波在社交媒體引發廣泛討論，支持者認為吳千語用行動證明女性在婚姻中可以有底氣，反對者則嘲諷，早知如此，何必當初？這反映了社會對豪門婚姻的矛盾心態。社會學教授林美玲指出，一方面羨慕其物質條件，另一方面又批判其功利性。吳千語的案例恰恰撕開了這種虛偽的商標。目前，吳千語已聘請知名律師團隊，試圖證明婚前協議存在顯失公平條款。根據香港法律，若能證明簽署時存在信息不對稱或脅迫情況，協議可能被部分撤銷。關鍵在於他能否提供證據。律師張先生指出，比如私家是否在簽署前隱瞞了債務情況，或者是否利用其經濟弱勢地位強迫簽署。暫停直播帶貨後，吳千語將重心轉向時尚領域。他不僅成為法國品牌代言人，更與好友程曉月共創服裝品牌，這是他的聰明之處。時尚評論人蘇西評價，通過事業重建個人價值，比單純依賴婚姻更可靠。據知情人士透露，吳千語與施柏鴻正在接受婚姻諮詢，他們需要重新定義彼此的角色。諮詢師陳女士指出，不再是單純的戀人或夫妻，而是共同面對危機的夥伴。這種轉變在吳千語最近的公開亮相中可見一斑。他不再佩戴私家祖傳的珍珠耳釘，而是選擇了自己設計的簡約耳環，這是他宣告獨立的信號。時尚博主李薇分析，從依賴豪門符號到創造個人品牌，他完成了關鍵的一步。吳千語的故事遠不只是娛樂八卦那麼簡單，他折射出當代女性在婚姻、事業與自我實現間的艱難平衡。從寒門女孩到豪門媳婦，再到債務危機中的自救者，她的每一次選擇都在回答一個終極問題：女性該如何在愛情與現實中找到自己的位置？或許正如她在債務危機後發佈的第一條正能量動態所寫：人生沒有完美的劇本，但我們可以成為自己的編劇。這場豪門風波最終會成為她成長路上最深刻的注腳，也會成為所有追求獨立與愛的女性的一面鏡子。